斜床身50A 乘500的数控车床，它使用的是12公位的液压刀塔啊，配那个10寸的液压卡盘，200的主轴单元，韧向行程呢能达到500韧向行程能达到500，全套不锈钢的内防护啊。那么咱这款它的这个刀盘标准的呢是8公位的，那么咱的客户选用的呢是这个12公位的。刀盘大了很多啊，刀盘大了，它的刚性也提起来了，但是唯一的缺点呢，就是它的这个加工的直径缩小了一点。但是这款它的这个快移速度能达到20米，但是一般的情况下咱一般不开到20米，因为这款机床比较大，所以说咱一般的情况下呢也就是开到个10多米10多米。